即使您因为一时的妥协选择了别家工厂，但总有一天您会听到专属于您的那一句：恭喜你成为脉通的尊贵合作伙伴。设计打样只是起点，服务陪伴从无终点。愿我们精心制作的每一款产品，为您撑起事业的底气，源头价优，品质稳定，发货及时。愿我们携手前进，合作如初。愿您在与脉通合作的岁月里，货源稳定，销售畅通，事业长虹。